加油。这个炒的是什么？是吧？猪头。肚头。哦，1份的话，这个要几秒？后面10秒钟。哇，把油烧的滋滋冒烟，再加入1勺。我们有兴趣可以数一下，看它这个几秒出锅啊。这是3份啊？哦，1份的话，这个要几秒？10秒啊。哦，1份10秒，那3份就得30秒了啊。查一下，刚我没有数啊。这有几秒？有兴趣可以看一下时间进度条啊。出锅！哇，这个火，哇！3份肚头，现在这肚头1份多少钱？50，不贵。